空棺材里的异象。今天这第一个小故事呢，也是讲的一件类似的事情。我也发现了很多此类行业里的真正的老师傅，好像都会懂点什么。好了，废话少说，下面以网友第一人称讲述。我母亲的爷爷，也就是我太姥爷，在祁县东关镇一个小山村经营一点小本生意，人称海掌柜。这个名字呢，估计当地80岁以上的老人可能都听说过。这小本生意之一就是棺材铺。因为海掌柜呢是个木匠。插个题外话，听说做这些偏门生意的人总会有一些地方与常人不一样，最常见的就是人丁不旺，具体到海掌柜身上就是彻底无人丁。我姥爷呢是海掌柜唯一的儿子，而且是抱养的，不是亲生的。我母亲是我姥爷的第一个孩子，是海掌柜的第一个孙辈儿。虽然是个女孩，可是占了个第一。海掌柜呢还是很重视的。花开两朵各表一枝，现在说棺材铺。棺材铺在家宅附近，海掌柜呢经常住在铺里。他的卧房紧邻着堆放棺材成品的库房，是个里外间。我母亲随海掌柜住在店里时，晚上就会听到隔壁的棺材有响声。据我母亲回忆，就是那种咯巴咯巴的声音。我母亲呢当时有7、8岁吧，听到声音后就跳下炕，拿木匠用的画笔在发出响声的棺材上画一个记号。这棺材响不稀奇，稀奇的是晚上听到棺材响，第二天肯定有人来买棺材。更稀奇的是来人左挑右挑，最后肯定会挑中我母亲画了记号的那个棺材，也就是前一天晚上发出响声的棺材。有一天晚上，我母亲听到隔壁的棺材都在响，也分不清是哪一个，也就不知道在哪一个上面画记号。第二天来了好几个人买棺材，开口就是要把棺材全部买走。后来才知道，原来是日本鬼子打到了紫红山口，打死了很多村民，当地的棺材都买光了还不够，又来我太姥爷的铺子里买。这是我母亲的经历，也算是她自己有记忆的最早的灵异事件。因为她之后还经历过很多科学解释不了的事情，但这棺材为什么会响呢？有没有朋友经历过类似的事情？有没有人知道什么科学的原因呢？下面的这件事儿是我爸爸的经历，事情发生在1996年。94年的时候，我奶奶家隔壁住着一对年轻的夫妇，他们有一个女儿和一个儿子。男主人很懒的，全村有名的懒。夫妻俩呢3天2头吵架。但是那年快过年的时候，这个男主人不知道为什么变得勤快起来了，就上山砍柴。女主人想，毕竟是自己的老公，这么勤快，就煎了2个鸡蛋给他吃。但是不巧的是，他儿子在外面玩，摔了一跤，头上破了个洞，流了很多的血。那时候呢，他们的生活条件不是很好，结果女主人把老公碗里的鸡蛋都给儿子吃了。弄好以后，儿子女儿跟妈妈就一起出去了。可怕的事情就要发生了。这男主人好像发疯了，就把碗给摔了，跑到楼上去把农药给喝了。刚好女儿回来看到，但是没有阻拦，就跑去告诉了妈妈。回来一看，人已经死了，前后不到2分钟。事隔2年，因为我奶奶生病的缘故，要有人陪，夏天呢就在门口放了张床。有一天晚上，我爸爸就搓麻将去了，晚上没有人值班，我去叫我爸爸回家，我爸爸要我和我妈妈去值班，我们就去了，但是睡到12点钟还是睡不着，再去叫我爸爸回来，我和我妈妈就回家去睡觉了。我爸爸1点钟回到家里，刚躺下，就听见隔壁有男人说话的声音。农村里嘛，
寡妇偷汉子肯定是不好的。爸爸跑到楼上去听，一听就不对了，他听出那就是死去那个男的声音。我爸爸就赶紧下来，坐在灯光下，就又听到那个人下楼梯的声音，没有开门声，就在我爸爸面前坐了一会儿，在祠堂里走了3圈，叹了3声气，然后就走了。我们那边死人是放在祠堂里面的，当天晚上狗叫得很惨，就像是在哭嚎似的。第二天白天我爸爸和妈妈吵架，原因是我爸爸不愿意再去值班了，还打电话给我叔叔，叫我叔叔也不要去值班了。旁边的人来问我们，昨天狗叫得那么惨是怎么回事？到后面我们才知道，那个寡妇自老公死掉后从来没有梦到过老公，但是那天梦到了，她梦到她老公回来拿衣服穿。有经验的人告诉那寡妇，拿个弹棉花的坛子到她的坟前去弹一下，再烧衣服给她，这样就好了。那个男的也就真的没有再回来过。还有一件我妈下放时候的事儿，她也是听说的。说是一天很多人在田里干农活，有个生了小孩没多久的农妇不放心小孩，要回家看看。过了很长时间，她回来了，脸色很不好，也不跟大家说笑了，别人问她她也不答。这时候有个老人偷偷跟大伙说，其实他已经死了，你们不信就等晚上回家吃饭的时候看看，他过不了门槛儿。小时候待过乡下的都知道，每家每户的进门口都有一道30厘米左右的门槛儿。当时大家都不相信，可是到了晚上，别人都进屋吃饭了，就只有他在门口转来转去，进不去，还一直在那儿哭。后来才知道，他果真是前一天回去看小孩的时候和老婆婆吵架，自杀了。最后还有一件事儿，也听说过很多类似的事情，可见此类事件也并不少见。我们村里呢有一个姓陈的2口子，秋天的时候去山上打柴火，就看见了一只黄鼠狼。这陈姓男的就去追，那黄鼠狼钻到洞里去了，这姓陈的不知怎么的就给他鼓捣出来，把黄鼠狼给抓住了。那黄鼠狼不老实，在那儿乱蹦，他老婆就说用镰刀头打脑袋，打死他，然后把皮扒了。他家老头子就照办了。不久以后，他老婆精神就不正常了，就边用拳头捶脑袋，边脱自己的衣服，嘴里还在嚷嚷着打死他，扒皮扒皮，折腾了很多天。我那时候还小，一帮小孩子好奇的远远跟着后边看，找了好几个大仙儿，都因为法力不够制服不了。后来找了一个，总算安排明白了，病也好了。这件事儿大概应该是20年前的事情了。